这是啥？你咧跳啥？你先讲。小猴子吱吱叫。这是不是毕业典礼要跳？不是。好，无你紧去跳。小猴子安怎跳？小猴子甲人毋是同款。小猴子吱吱叫，喜欢爬树蹦蹦跳，快乐的森林真美妙，真美妙。刷刷牙，踢踢脚，长长的尾巴摇啊摇，红红的屁股真好笑。真好笑哦！小猴子叫你，啦啦哒哒哒哒哒哒。小猴子拍拍手，小猴子蹦蹦跳，猴子眨眨眼。哇！啊，小猴子拍拍手，跟人拍拍手有啥物无同款？小猴子是安尼，人是安尼。啊，小猴子行路，甲人有啥物无同款？小猴子袂晓行路。啊，无你拄仔咧跳，啊，小猴子拄仔你毋是咧跳来跳去？小猴子行路，甲人行路，脚有啥物无同款？小猴子是安尼，是安尼行路。安尼是甲阿好婆安怎行路？安尼。安尼有啥物无同？手有啥物无同？啊，脚有啥物无共？小猴子的手安怎创？安尼，啊，你的手嘞？你行到手。啊，小猴子的脚嘞？小猴子的脚。啊，你嘞？瀑布嘞？吼，是安尼无共是无？啊，你哪知？